一讲起数码艺术，你系咪都即刻谂起程式、数字、电脑呢啲听起上嚟好似好死板嘅嘢？对于做紧数码艺术嘅人嚟讲，其实又系点样嘅工具呢？我系 Lazarus 陈朗峰，一位新媒体艺术家。好多人都会觉得数码艺术系一件好难以触及嘅事情。但系回想我哋日常嘅生活之中，电话、电脑、相机等等嘅电子产品其实一直系围绕住我哋嘅。咁呢啲嘢其实离我哋一啲都唔远。我系叶文 Manny， 系一个油画家。曾经我都觉得新媒体艺术系一件好冰冷同埋机械嘅事，直到我同 Lazarus 合作咗呢个作品之后，就改变咗我嘅谂法啦。到底一幅幅平面嘅画作遇到新媒体技术，会碰撞到乜嘢新嘅艺术出嚟呢？画画对于我嚟讲系一个回忆转化嘅过程，由相片去到画，我用自己嘅方式进入回忆嘅空间，但系我都希望可以突破呢一种艺术嘅方式。於是有朋友建议我将一幅幅嘅画转化成动画，但系动画都仍然系一个平面嘅空间，所以我问 Lazarus 有冇方法可以带我走入油画入边嘅世界呢？我同 Manny 提出咗一个方法，就系将佢嘅作品转化成一个可以让佢自己进入佢嘅沉浸式装置。我记得第一次喺 studio 试呢个装置嘅时候，我感动到喊咗出嚟。因为整个作品的所有颜色都变得有生命，包围住我整个人。哇，不知道要令观众由本来平面的画面进入一个可以感受得到的立体世界是怎么做出来的呢？首先我用了数码相机去影低 Manny 的作品，将他作品的颜色转换成为数据，重新再编排一次。想象一下在你手上面有一个格仔盘，咁呢一个格仔盘咧，入边每一个格仔咧，我哋都会叫佢做一个像素。你每一次咧滴一只颜色落去嗰一个格仔咧，佢就会俾翻你刚才滴嘅嗰一只颜色嚟。而刚好咧，你手上面嘅调色盘咧就只有红、绿同埋蓝呢三一只颜色嘅啫。咁而我创作嘅过程咧，就系将佢嘅画作颜色抽咗出嚟，咁咧就用电脑重新组合同埋编排一次。咁样咧，观众就可以进入到 Manny 嘅作品。用一个我哋以往认为是冇可能的方法去重新感受一次呢一幅画。咁好多时候大家都会觉得传统的视觉艺术同埋新媒体是完全两个不同的世界。咁但其实我觉得两者的分别其实并不大。透过呢一个作品我可以尝试将呢两种嘅艺术形式结合。咁数码艺术其实就好似一个嘅试验场，我哋可以喺入边创造属于自己嘅工具。而每一场的实验都是代表我们对未来世界的一些想象。